亲爱的全国投票，欢迎收看今天的金钱道。那古人说胆大心细，当然你就初衷有细啊，心中当然要有最大的梦想，实践它的过程当中有很多的细节是我们要去学习的。那昨天我们有提到，这是反弹以来第一次出现低波被调节的股票，就像我们昨天跟各位讲，例如南电，对不对？反弹以来第一次出现调节的股票。但会有人说，老师，我昨天怎么看不出有股票在调节哦？那我不知道一般的人怎么看哦。我们在看的是资金的流向。那有人说了，老师，资金流向是不是看量哦？那当然不是啊。现在的成交比重这么多来自于当冲，你怎么可能看得出资金的流向，对不对？热门股的前几名基本上都是当冲比，有的时候三成、四成，甚至于高达六成。当中的资金早上进，中午出，中午进，尾盘出，你怎么可能看得出资金的流向？重点是在于热门类股它当中扩散的方向哦。那比方说，我举一个例子哦，美食在震荡，对不对？然后宝瑞在震荡，甚至于它放出来以后第一天跌停。那如果你解成生技股的资金在离开，那你很显然就解错了，对不对？你今天就不会有剑桥了吧？我昨天跟你说的是，生技股的资金不愿意离开。与其说我们剑桥今天攻涨停是因为新资金的流入，是因为资金流入生技，这句话更精准的说法其实是，如果资金不从美食跟宝瑞身上移开，我认为剑桥今天攻不了涨停，你听懂这个意思吗？真正在做资金流向的运用的过程当中，除了一般所谓的量价这种东西很简单，你就是照念就好了。实际上你要看它的内涵，如何看出内涵呢？很简单，有没有人赚到钱，对不对？盘面只要是有人赚到钱的，就代表资金正在移动。我们今天来顺着这个话题继续讲哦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昨天跟各位说的哦，很多股票出现第一波被调节的卖压，是不是代表着行情结束？那我们说不是嘛，原因主要是在于你对于大盘的节奏是怎么看哦。那我们的中心思想就是日出，对不对？大盘是一个月级别的日出，那月级别日出你就会去交代，除非这个日出是失败的。那一个日出之后会出现下一根的空方抵抗，对不对？那因为您交代过比上个月高了嘛，所以只要在这根范围里面怎么震荡，你格局还是没有变。那么12月震荡完了以后，1月还是有机会去挑战一个高点哦。那这个就是大盘的大逼迫反攻嘛。哦，那但是在反攻的过程当中，多头要掌握的是时间，一个月级别日出可以掌握三根吗？那如果延续上去的话就再三根，所以这三根当中是红黑红红红红，带缺口还是不带缺口，这是未来有可能走的几种方向。所以不管你走哪一种，有一件事情是确定的，在这三根大长红 K 棒当中，或者是说红黑红，对不对？或是红色十字星再添一根红棒，那么你每个月都其实可以找到那个月的主流，对不对？如果说第一根叫做人人有奖，那么第二根显然不能再无脑多嘛。所以我们来跟各位讲，从昨天行情会分成一部分的股票拉回来打第二只脚。那未来在明年的走势当中，我认为是一定会有股票有机会去破底的。原因我们昨天其实有稍微跟大家讲，因为普遍大家认为各行业在明年会面临一个衰退，但是大家这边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因为今年股票已经跌很多了，所以今年的跌幅已经提前去反映到了明年的衰退。这句话讲起来也是对的，对不对？比方说你今天看到景硕的营收开始往下掉，连续两个月，那宅板三雄在下跌的过程当中，大家不解为什么你营收这么好股价要一直掉，因为它在反映的是明年可能的衰退。所以当你的数字出来以后真的掉了，那你的股价不能破前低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在反映你到底衰退多少，大家发现说不如先前想象的那么可怕，前低不破双脚打完
就是一个大底了。但你会有一个打右脚的动作，昨天有跟各位讲过嘛？所以你今天看到南电哦，正因为如此哦，那今天我看一下哦，大概6%吧，没说错嘛。可是如果你以实战操作来讲，早盘开在这个位置还是可以出的啦，你是出得到的啦，因为这是一个标准的日落嘛。上一次的一根日落在这里，叫日落不跌嘛，所以明天很重要哦，日落跌不跌？这里我们来看一下十均，对吧？守在十均的下面嘛。日落不跌，明天就是多头要抵抗，然后呢，最慢在礼拜五的时候收一根红棒回到 K 棒里面去。你这一根如果不收的话，哦，下个礼拜如果开在下面就日落了。你要先给一个多头的预留空间嘛，比方说礼拜五的时候拉起来留个下影线，下个礼拜就守那个低点就好了。好，那如果说这个没有的话，就是周级别的日落。那这边看起来哦，周级别的日落一旦成型的话，很合理啊，因为很多的股票它会出来打所谓的第二只脚，你没有打的动作嘛，对不对？我昨天有跟各位讲过，创意跟这些人有什么不同？创意打过那只脚。有没有创意打过这只脚？那今天我们讲台积电，他没有打过这只脚，因为台积电的前低是破的，他前高没过。你要正式的翻多很简单，这个左边低点没有办法，不能跌破嘛。就等于是说，全世界给巴菲特面子，打回来右脚不破，或者是你横向整理，让指标回到低档，隐形的右脚不破，往上再过一次，这个颈线一定要过去才正式翻多，对不对？那你就等时机哦，那你就反正你也第一波有赚到嘛，弹上来这么多。那另外一种就是像大力光这种，你打过了，你是没破，你右脚成型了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说像这种股票，很多这种类似的，它都是右脚还没被测过，你不能说它一定破，但是你可以说它还没有被测过嘛，这没有被测过啊，哪有被测过？这都没有被测过啊。有没有？所以我们的逻辑是我们是有一个整套逻辑。你翻多很简单，前低不破，再来就过颈线，对不对？有人说老师，我 V 转一口气弹30%，弹这么高，我怎么可能拉回来去测那个前低？我等同于我已经是单脚了啊！要不然市场上怎么会有 V 转这个特有名词呢？可以，你价格可以不测，但是你指标要测。对不对？你价格可以一直在这撑着啊，但你指标要回来领走，让我们看到你没破嘛，意思一样。最主要是因为这一次纳斯达克真的根本就不强啊。你不要看它这样哦，它这个中继整理往下破一次的机会是存在的哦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现在大家在等12月15号嘛，很多人认为说我翻多了，所以12月15号只要一开口说我只升两码就一定大涨。可是你要搞清楚一件事，两码这件事情全世界都知道，大家都这么猜。所以重点不是在于两码，重点是在于市场出来以后怎么去反应它。12月15号真的两码是大涨吗？如果大涨，那什么问题都没有。如果不是呢，那就会分歧。所谓的分歧就是一半的股票上去，一半的股票下来，就是我昨天跟各位讲这张图嘛，就是有一半的股票在这一次涨上来会回打第二只脚。所以你的重点，我们说这是一个机会，绝佳的机会。第一个，如果你这个月是没有做股票的，你要换股，对不对？把还没有打右脚的股票换成双底已经打完的股票嘛。我昨天的说法是2022年的股票换成2023年的股票，因为你明年的股票，如果你明年是主轴的话，你不可能到现在还没有底部啊，对不对？你底薪已经出来了吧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尾盘掉下来，那比较重要的重点先来再讲一次，就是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是上礼拜的低点，这一根关乎着大盘周线有没有做出一个日落嘛？因为日落可以假日落，我跟各位讲，收下去只要你下个礼拜收上来都没事。那前提之下是，如果要走出这种格局的话，一定有盘面上有股票的内容是让你赚到钱的。好，那我昨天跟各位讲这绝佳的机会了，我还是把这个
机会来跟大家讲，不管你这个月有没有做，上月有没有赚到，有没有赚到雷虎，有没有赚到大疆，这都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因为这个拉回就让你进场用的，因为我们说过嘛，下一个季度的主轴已经准备在创新高了。好，那我们看到当无差别下跌的时候，被误杀的股票应该先买谁？今天就有一点一半类似无差别下跌，所有的股票都在杀嘛，杀过程当中呢，是买那个本来不会跌到的，因为大家担心所以才下跌的嘛。好，那我们看到勾这一下齁，有没有清理2022年的股票了齁。那反攻的机会当然理所当然会留给手上有现金的人，所以我们上次才会这样子跟各位讲，有没有记不记得南电那一根第二根涨停的时候，我们说先出掉一半，剩下的给票吗？那你很简单嘛，你上证区一线失守了，就把剩下的收一收，资金换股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地方勾上来的时候，你要有能够创新高的股票。大部分的人没有办法把握机会，是因为机会来的时候看起来不像。比方说像今天很多人不敢买股票，其实应该今天是要买的了哦。那我们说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因为你先前的股票没卖，所以你没有现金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假突破的案例齁，这个最标准的一个假突破，对不对？那怎么看都是一个长红带量，对吧？这怎么看都是一个长红带量嘛，带量长红越过前波的高点，这证明了一件事，带量长红这四个字一点屁用都没有，对吧？再次证明我的理论嘛，带量长红这四个字一点屁用都没有。那你怎么解释今天这根叫做不带量长黑？你去跟他理论没有用，因为买的人就是输钱，对吧？买的人就是输钱啊，你去理论那个没有用。你为什么不问我说，蔡老师，那为什么你们不买旗红呢？一定有我看到的原因呢、啊。你这个东西是假跌破还是真跌破，对不对？你的形态上很简单，第一个，你这个红棒本身不是日出点，谁跟你说这个红棒是日出点的？根本就不是啊！日出点在这里，大哥，这根上影线才是要把握的。带量长红本身没什么好把握的，上影线才是你要把握的。我教的东西跟网络上写的相反，因为那种东西是两百年前的东西，我教你的是现在这个时代最新的理论，而且是我们台湾独有的，叫做台湾 K 线。很简单呢、啊，因为我们的交易税当中减半呢、啊。你去别的国家有吗？没有啊，所以我们的 K 线会跟别人长得不一样啊。我说我们来看到哈，见准好不好？这几只都被灌下来嘛。那其实这也没什么，因为这些股票本身就是属于高位的多头格局，它只能够说是还在大区间里面震荡，不是翻空。但是它会去修理哪一种人呢？修理短线想要做技术分析的人，你会一直被修理。市场一直修理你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技术分析的形态很简单嘛，你手机打开电那个不用钱的那个下单画面，券商都已经帮你做好几个形态，对吗？几个突破，带量突破，投信买进，法人买超，都帮你归类好了，你就把它点开几档股票，喜欢的挑一下。当全世界都可以免费拿到这种东西的时候，它还有多少价值？对不对？那今天要注意，重要要注意的是什么？当大家在杀，留下影线，尾盘翻红的。那我们来看几个齁，比方说先前的强势股精华有没有收下影线嘛？对不对？这就标准的日落不跌啊，看起来日落其实不跌嘛，日落不跌就是在有人在收资金。再来就是说，我们看到有留上那个上影线的齁，那今天我们看到昨天跟各位有预告过了，再创新高有没有？所以资金往新的地方跑嘛，军工有新的飞机，军工有新的泰森材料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航太零组件的 JPP 创新高，对不对？怎么看昨天都是一个标准的日落，其实不是嘛，对吧？昨天是第一天失守十日均线，隔天应该叫多头抵抗才对啊，它是直接把你过新高，所以昨天是洗盘啊。然后就是我们说的美丽题材，对不对？大家口罩拿下来，开始注重保养嘛。既然不能用口罩，那明年就要看这个产业
接下来就要看数字有没有真的出来哦。另外罗丽芬哦，昨天可以看到一根长红，那今天当然有创一个新高了。再来就是我们昨天跟各位讲的剑桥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本来埃克坦就是一个在秋冬就是旺季啦，两年前在台湾其实分享过这个话题，那当时数字也真的有出来，剑桥也涨了一大段，现在轮到中国嘛，对不对？既然要放出来，那有更大的想象空间呢。所以我们看剑桥就有跟各位预告，这个是绝佳的一个日出点。那我们看到资金到底有没有从生技股离开，很重要的关键就是宝瑞跌停那一天，宝瑞跌停那一天剑桥拉，这就表示呢资金其实在这里走，全国来见证今天攻一根涨停。这根涨停大概，我告诉各位，今天这根剑桥这根涨停，它的这个对台湾的重要性哦，超远远超过你的想象，对不对？有跟我们把握到剑桥的人，他得到的是一种信心。因为很多人现在也没有信心，在担心美股，在那边沙盘推演12月15号 FED 弱者的行为，真正的强者就是拿出你手上的剑桥。我们昨天有预告，这证明了一件事情，资金有在做活水运动。就像我讲的，如果不是因为宝润的钱，高档的美食的钱流到低位期扩散，搞不好剑桥不会拉三根。解法是不是跟你们老师完全相反？什么吃怎么生计要跑的没哎，你要站在赢家的想法啦。你宝瑞如果赚5000万，你会想离开生计吗？你不会啊。我告诉你，艾克坦进入旺季，中国要要放松防疫了，你不追才怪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看一下今天扩散开了，整个像我讲的野火燎原哦。这是当时 CDMO 还没有涨的股票，今天全部散开，我想生计要喷了啦。而且这次喷的不是高位的股票，都补涨了，看到没有？所以你说机会来了没有？你今天把握了至少一根呢、啊。风云际会的快速班哦，现在我们再仔细跟各位讲，我们是以操作为上的团队，跟一般光解盘耍宝的鬼扯，然后讲故事或者是搞网红的，你所看到那种完全不一样。我们就是真枪实弹操作。我认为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，因为至少这是反弹以来第一次比较像样的拉回，所以他一定会吓到一些人。有人被吓出去，你就有机会。我们先进一段广告，稍后回来。今天因为很明显很多的资金跑去冲生技，那冲到没有就随便乱抓，对不对？所以尾盘有上影线是很正常的，有一些人短线赚个一点点，他可能就会想出。那比较重要的关键是今天留上影线的生技股，到今年到这个礼拜的周末之前，谁能够去把它吞噬掉，在周线收大长红，那种股票就是要准备玩真的啦。那今天很多啦哦，比方说我们昨天说南光今天有攻高嘛，留一个上影线的，很多留上影线的股票啊，建雅啊，这些股票都留上影线嘛。那你看啊，它上一次留出来以后，隔了四天把它吞掉嘛，这股票就是要攻了嘛。那今天就有高点，对不对？同样同理可证的哦，礼拜五把上影线吞掉的股票，因为你量会越滚越大，下礼拜就有机会。那我们昨天也跟各位讲过益达嘛，对不对？这些都是新药研发里面都没有涨过的，今天看起来都起来了。主要是因为药华药就比较重要啦，这一天是生效日嘛，记不记得 MACI？ 所以一定有被动型的资金去把它补了那个量，持股不足有没有？你要按照那个比重去摊嘛。这一根你看始终没有下来，有没有？你让它上去就是换手成功了，因为药华药应该最正规吧，人家又有药证，又真的拿东西在卖，真的跟你涨数字啊，对不对？而且大盘今年刷过5-6次，它也没下来，所以里面的筹码现在已经没有什么，偶尔会有短线客进去被修理一下又出来，等到下一次过高就是要走真的。好，那这些股票我就不一一介绍，那注意一下，我教过各位的叫做什么爆量那一天乘以 0.26 啊，量缩拉回准备再攻啊，达尔夫这些都是，那达特物那一家嘛哦。好，健身器材也算在范围里面哦，这个是生态的美化嘛，体态哦，通通都在美丽产业里面。再来就是我们来看到通路的业绩到底有没有上来了哦，实际上是有在动了哦。那这个可能要看，就是因为越往后面越准嘛，11、12月你就会看到那个营收有没有越来越上来啊。那这美妆通路最标准的了。
好，那我们看到大疆它最重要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一次的保健食品就是它拉最多，很明显它这一次主轴嘛，法人也在里面。那今天可以看到小黑震荡，没有失手着低，量在缩了嘛。假如下个礼拜哦，它有机会到周五、哦、量到这边来 0.26， 那中继整理下礼拜就有机会再攻一次。它是很重要的指标嘛，因为有法人嘛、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一次另外一只眼镜就是四阳，对不对？转上市过以后，因为这你怎么看呢、啊？其实你看、啊，仔细看哦，它这里过80以后，这个有一个假死叉，有没有？根本没有下来啊。重点是在于你死叉那根黑棒本身不失手，你就是假破嘛。所以你这个怎么看？它从头到尾都在80以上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它都在80以上，有没有？根本没有下来的。到目前为止，我通通都在80以上。你，我举例来讲哦，你像刚刚那个剑桥，你看它这样子哦，我拿黑纸给你看，你看哦，看起来好像死叉对不对？80死叉嘛，错，因为你80死叉是这一根，只要这个低点不破，你死叉就是假的，因为指标可以用来洗散户嘛。好，那我们看到车灯汽车的部分了哦。包括这个一家齁沥青，这些股票都是这一波的强势，目前还没有拉回的。那今天尝试收一个下影线，很多在半导体设备嘛，今天台电新闻很大，没有。现在看起来的话齁，就是在今天防守力道都比较好。华晨重电对不对，防守力道都比较好。盛达储能系统对不对，高丽也算在内嘛。高丽是涨第一段齁，给大家信心，当然你本身拉不出来，可是你看资金有扩散开来。那盛达齁，你可以看今天是收一个红棒。好，那我要讲一下，就是说风云际会333快速班，当机会来临的时候，当然很多人没有把握的原因是因为它看起来就不像机会，比方说像今天大家很担心，然后接下来的五天之内你又看到市场上的显学，大部分的资金大部分的那种主流的节目又会开始讨论15号呢会升几码，升了几码会怎样，这边沙盘推演。你与其这边沙盘推演齁，不如想办法赚到钱，我这样讲对吧？没错嘛。这个逻辑很简单，因为资金已经在移动了，它已经造就出赚钱区块。如果没有赚钱区块，剑桥今天怎么涨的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昨天怎么预告的，对不对？行情存在，那就代表今天拉尾盘的股票事实上是下一波的新主流。因为有股票下去才有股票能上来。333的快速班，本波段反弹以来第一次让你有换股的机会，好好把握机会，我们待会就进场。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